109年，在寿丰地区有民众发现了黑翅鸢筑巢的踪迹，而经过6个月密切的关注之后，今日也发现了幼鸟孵化，代表着当地的环境保护未受到污染。花莲县政府农业处保林科也持续的追踪观察留鸟的情况，这也代表着当地环境受到保护的最佳指标。黑翅鸢受生存的环境相当严苛，由于黑翅鸢属于肉食性猛禽，主要食物来源是农田中的老鼠为食物链，在人为开发过度的环境当中是无法发现黑翅鸢出没。不过在去年年底就有民众发现黑翅鸢筑巢的踪迹，经过多日的观察，终于发现幼鸟的诞生，这也代表着当地环境受到了严密的保护，才能够让环境最佳指标的黑翅鸢在这里繁衍后代。黑翅鸢是一个留鸟，那它也是一个猛禽，没有错，那但是它对这个环境的一个要求非常的高，环境如果不好它就不会居住下来。那在我们花莲地区，由于我们环境非常好，所以我们在这个地区我们发现黑翅鸢的一个踪迹，除了发现它踪迹之外，我们也发现了它竟然在这个环境里面筑巢繁衍后代，那这个都没有做一个相关的一个记录。那这只鸟其实它主要的食物就是老鼠，那老鼠当然在田间里面算是一个会破坏农作物的一个害鼠，那为了避免说去用这个老鼠药，所以我们会保护这个环境，那以这个环境适合这个黑翅鸢，就由这个黑翅鸢来做这个生物的一个防治来捕捉它。那今年县府也特别委由这个东华大学来做这个黑翅鸢的一个栖地的一个追踪跟记录，所以后续我们会除了保护这个更好的环境，让黑翅鸢能够生生不息在这个环境里面生存之外，那我们也会更积极的去记录它所生活的一个环境跟这个生态的部分。在乡村虽然环境影响不大，但人为的干扰比例相对的高，黑翅鸢敏感度相当高，能够在环境中生存并且繁衍后代，表示该处的湿地环境生态食物链相当丰富。而农业处保林科也将持续观察，希望黑翅鸢幼鸟的相关记录能够成为环境教育最好的典范。记者林杰，寿丰乡采访报道。